大家好，我是胖叔，今天给大家聊一下单纯性打呼噜到底该用什么呼吸机。如果您或者家人有打呼噜和睡眠呼吸暂停的困扰，胖叔可为您义务提供远程睡眠监测服务。其实单纯性鼾症也是发生的呼吸暂停，只是说呼吸暂停没有达到呼吸暂停综合症的标准。那如果要解决打呼噜这个问题，那怎么用呼吸机呢？今天胖叔给大家聊一下瑞思迈 S10这款呼吸机，它是带的有 Out-Sit for Here， 也就是我们常讲的舒缓模式。那舒缓模式和Out-Sit 就全自动模式有什么区别呢？全自动模式的话，是你3次呼吸暂停，机器就会触发通气功能，去对应你的打呼噜。而 Out-Sit for Here 舒缓模式当你只要发生1次呼吸暂停或者气流受限，机器就会启动。所以说选择 Out-Sit for Here 的舒缓模式会比选择 Out-Sit 更为合适。单纯性打呼噜的话，我还是建议大家选择舒缓模式，也就是 Out-Sit for Here 模式，可能更会解决你打呼噜的问题。如果你有做过多导睡眠监测，胖叔可以将您真正看懂专业报告，并提供合适的解决方案。今天关于单纯性打呼噜选择什么样的呼吸机就介绍到这里了，谢谢大家。